新闻最后看到，这是在台中市西区有一间原住民音乐餐厅，老板呢是道地台东的台湾族人，20多年前到台中追寻他的驻唱梦，他是如何克服重重困难，到现在展店自己当老板，还获得了2021米其林必比登的推荐。接下来透过镜头带您一块来了解。大雨过后，霓虹的世界，半片吐司冷掉的咖啡。吉他加上电子琴伴奏，一开口浑厚的嗓音让人陶醉。你谎言的爱情，至少有人感到幸福，给你祝深邃五官浑厚的嗓音，邱金明是台东台湾族人，原住民的血统和文化在餐厅里一览无遗。我们的钢琴手邱奎，非常厉害的这个年轻人，也是台湾族人。装潢摆设随处可见台湾族文化，他年纪轻轻到台中打拼，只为了一圆驻唱梦。那最早期的一个梦就是能够在台中的舞台民歌餐厅西餐厅能够演唱，唱歌唱到开餐厅自己当老板。那年倒不是真的有多风光赚了很多钱，而是因为 KTV 的兴起，驻唱餐厅一间一间倒闭，邱金明没了舞台，但歌唱魂没有被浇熄，于是起了自己开店的念头。想一想自己对吃的也有兴趣啊，那觉得那我不如朝这个方向去走。放下吉他，穿上围裙，熟练地做起料理，在自己的餐厅里校长兼壮中，邱金明不止驻唱，还自己下厨。这道黄金豆腐是他最自豪的拿手菜，加上爆香后的咸蛋，不少顾客已视成主顾。上菜哦。一道道原住民美食上桌，猪肉在石板上滋滋作响，肥而不腻。台湾族传统的月桃粽得经过一道道繁杂手续，不假他人之手，全来自这位爱唱歌的台湾族老板，食材当然也是从部落来的。蛮有气氛的，还有唱歌这样子，东西好吃，气氛很棒。如同客人所说，传统的台湾族料理除了口味到位，搭上餐厅里浓浓的原住民风格，甚至是漂流木设计的外观都很加分，荣获2021米其林必比登推荐。这个环境，这个舞台，真的是希望去让更有心的年轻人圆个梦。夜晚中迷人的嗓音回荡在餐厅里，像是来到了原民部落。邱金明为自己开的餐厅，这回也成了年轻歌手的舞台，每晚都有驻唱歌手在歌声和美食的陪衬下，仿佛回到那年繁华的台中城，看见那年勇敢追梦的自己。